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的老李头测评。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最新出品的，来自 CCS Toys 公司出品的这一款1:12的作品，这也是 CCS Toys 出的第2弹了啊。之前第1弹呢是刘马龙，这一次就是他，来自细胞分裂当中的主角山姆·费舍尔。这个游戏说实话啊，老李头真的是玩过。基本上6座的话，好像第1座我没玩过，后面的基本上都玩过。潜行系列 PC 游戏2大王牌，一个就是咱们的细胞分裂，另一个想必大家也是不陌生的，就是合金装备。好了，话不多说，我们今天就来好好的把玩一下它。首先咱们已经把主体拿出来了，整体的这个造型让我比较惊讶的是它的这个关节的一个隐藏，可以说除了咱们的手肘这里会看上去比较明显，它的胸部跟腰部这一些，包括膝盖，正面看的话基本上没有什么关节暴露，还是非常舒服的一体式的。整体的这个涂装，包括整个软胶的这个战衣，它的这个涂装我觉得也是非常精细的。大家也都知道1:12的系列我玩的确实不多啊，之前也就其他厂家的有玩过买过一些，这一次的这个 CCS Toys 出品的确实也让我眼前一亮，做的还是非常精细的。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首先它的这颗真人头雕1:12的真人头雕，我觉得在我印象当中啊，实际上大多数的厂家做的都会稍微糊一点，但是这一次的山姆我觉得精细度还是非常不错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眉眼，包括脸部的这个皱纹还原度，我觉得是相当可以的，特别是这个焦发细节，前面跟头顶我觉得还是比较根根分明的，就算在灯光下打下来的话也是挺不错的。包括眉眼，虽然说这一款大多数的造型都是带着这个夜视仪啊，或者是一些装备，实际上厂家完全可以把这个脸部稍微做的弱化一点，但是他没有这么做。整体的这一颗头雕我觉得也是在我把玩到现在1:12里面比较满意的作品。可以看到脖子跟头是分体的，脖子这里的衔接处也是做的比较不错的，它在两侧的这个关节可以看到啊，一个软胶的材质到了内部，它的贴合度还是非常不错的，不像有一些厂家啊，我看脖子这里的话一般做的暴露点会比较多一点，这个还是可以，包括侧面看的话也还行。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胸甲部分，整个胸甲我觉得细节还是做的非常不错的，特别是这一个地方可以看到近距离看做旧的细节也是有，唯一我觉得稍微有一点点糊的就是胸部的这一块，它也是一个软胶材质，但是在中近距离或者是远距离看的话，上面这一坨细节会稍微缺失一点点，这也比较可惜。肩胛部分还是非常不错的，把整体的这个手臂关节完全的遮挡住了。再看一下背部，整体的这个软胶甲它也有一些做旧的痕迹，可以看到灯光下它不是非常干净，还是会有一些使用的痕迹。然后看一下腹部这一块的话呢，皮衣的质感也有做到，特别是左右两侧的这个褶皱，包括胸部还是非常不错的。可动方面的话，它是胸部这一段包括腰部基本上在正面或者是侧面看都还是非常不错的。背面的话呢，这里衔接处还是有一点点明显的，但问题不大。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手臂部分，手肘这一块关节的暴露也是有一点的，内部的话是没有太多的涂装，就整体的一个连接件。手型我们来看一下，整个的颜色跟整个主体几乎也是没有色差的，
包括手腕这里的这个细节涂装也是有的，绿色的一个小透明件，看上去啊，肉眼感官还是不错的。接下来看一下腰带这一部分也是有一些做旧涂装，虽然说是完全没有可动的，但是就算你近距离看，我觉得这一些腰带上面的细节涂的也是非常不错的，一直到这里。除了扣头啊，扣头这里的话会稍微的有一点点的糊，背部有这个小刀的刀鞘放在这边，腿部它也是有一个快拔枪套，这快拔枪套没有任何可动，就是一个软胶件，里面呢是没有防剐蹭的，但是因为这个软胶件比较软，所以你在安插武器配件的时候基本上也不会剐蹭到。腿部的绑带也有细节刻画。好，再到下方大腿这里的话，因为大腿根部啊是可以旋转的，所以这一点的这个衔接处没有办法去遮住，本来它是没有一件外衣的，整体就是一个胶甲，所以没办法去遮。再看一下膝盖这里，膝盖这一块还是比较紧的，腿部关节整体的这个腿包括手型关节都是非常紧不松，对于你没有用支架的情况下去站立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下方再看一下咱们的靴子，靴子的话它也是分体的分体的话呢就是一个问题，感官上会稍微差点意思，但是可动会增加了很多，1:12基本上还是需要它的可动性跟可玩性再更高一点。脚部的关节也是非常紧。好，我们远景拉一下，接下来来看一下它的可动。1:12的产品嘛，必须可动到位。首先来看一下头部可动，抬头、低头、左右，360度有点困难，因为它这一块啊，跟脖子还是会有一些剐蹭的。基本可动是没有任何问题。然后看一下手臂，手臂的话呢，当然你的这个肩膀这里的一块软甲是可以去往外拨的，然后再把手抬高的话，平举没问题。手型360度没任何问题，而且它也是有一定的前倾。来看一下前倾以后，里面的这个关节就能看得到。手臂上抬也有，大臂旋转也没问题。手肘部分来看一下，非常完美的一个可动，能到这样的一个位置。好，手型确实啊，比我把玩的一些1:12啊都要紧。不知道替换手型的时候啊，会不会比较困难？毕竟比较小啊，而且又比较紧。然后来看一下胸腰可动。首先，哇，这个低腰非常不错啊，往后能到这样的位置，但是你做这么大幅度的动作的时候，这里面的关节就会凸出来了。左右没问题，因为它这一块啊也是一个软胶材质，所以实际上你360度都可以，但是呢也不大建议这样去做啊，很容易长时间这样去摆的话，容易剐蹭到这里的一个涂装。好，然后腿部关节它有个下拉，这你受得了吗？可以往下拉一个小尺寸，然后再往前踢，90度没什么问题，而且还可以侧踢，能到这样的一个位置，可动非常不错。来看一下劈叉的话呢，因为这边有个快拔枪套，会有点干涉，像左腿的话可以稍微再高一点，后踢幅度也有。然后看一下屈膝，哇，可以折成这样啊，非常不错。好，然后脚的一个可动，首先旋转没问题，前抬，而且脚掌也可以往前再抬一个维度，往后也有，左右幅度稍微小一点点，但问题不大。啊，整个的可玩性还是非常不错的，随便摆随便捏，很舒服。螃蟹手呢会稍微有一点点，这个是没办法的啊，它毕竟这一块比较的厚实。
主体方面咱们就差不多看到这里了，我觉得整体的这个涂装细节还是非常到位的。唯一比较可惜的，它有一些地方会稍微做的糊了一点啊，除了胸口跟背部这2块，其他的都还可以。好，主体我们就看到这里了，接下来咱们来瞧一瞧它的包装跟配件都有些什么好玩的。好了，外包装咱们也来看一下啊。首先挺小巧的，也没有说特别的轻，可以看到顶部这里会有厂家写的务必拍摄开箱视频，以便售后。好，正面的话可以看到咱们山姆的一个半身像，这个玩具做的还是非常精致的，从这一个图上我就觉得还可以。右上角会有育碧跟 CCS Toys 的标志，左上角就是汤姆克兰西细胞分裂黑名单的一个名。下方啊还有咱们其他的这个品牌 logo。侧边可以看到本次的主体整个的全身像还是非常不错的。背面的话是我个人觉得非常不错的，特别是本次作品里面我最喜欢的这个武器箱，非常帅啊。侧边还有一个背影的全身像。好，我们现在就来打开看一下内部包装，都是有这个塑封泡沫套在上面，然后我们来撕开。两边都是有这个原贴的，咱们来撕开最上层，来打开看一下啊，一共有2层。哦，里面还是有一个可以看到，不知道能不能看得非常清楚，里面还有一个小彩蛋。哎，从这里打开，半开窗式，咱们可以看到主体跟所有的配件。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帅的半身像，上面写的15+。好，然后看一下内部包装，2层。首先第一层的话就是咱们的主体跟武器，哇靠，配件是真的非常多啊，出乎我意料。撕开2侧的原贴，这一层就可以把主体拿出来了。下面还有单独的有一层是地台。哦，它这个包装确实也是封的挺好，连下方也是有一个原贴设计。撕开了以后，可以看到咱们的这个地台、武器箱，还有3节电池，给到了电池，这还是非常不错的，不然还得自己配。这边就是说明书，还有一张有声剧兑换卡啊，怪不得咱们包装上面会有喜马拉雅的这个品牌的一个 logo 啊。一共就2层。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本次作品的所有的配件，看看做工究竟怎么样。好了，兄弟们，配件当然先从说明书开始看起。我们展开看一下整体的这个样子，就很薄的一张纸，但是内容很详细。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头雕的这个替换，然后护目镜、安装方式，2个头都可以去佩戴。然后这一把 SC4000的步枪组装，十字弓的一个组装，下方手型的一个对应，2把手枪的一个基础可动，然后1把爪刀也可以去挂载在身上。在这边它这一个快拔枪套还可以去放备用弹夹，你受得了吗？这么细啊！最后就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这个武器箱，如何去安装电池，然后配件怎么安装，哇，真太帅了啊！下方还附赠了好几个小贴纸，去贴在主体手上的这个显示屏上的，看你喜欢哪一个都可以贴。最后就是地台支架安装方式，背部套装的内容上面都有写啊，非常的详细，东西真的是非常多。这一次的产品让我对1:12的武器配件真的大开眼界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手型。手型方面的话，包括主体手上的握拳手的话呢，一共只有3对啊。
数量上还是少了一点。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一对放松手，手型的刻画也还不错，包括对于这个手套的一个细节刻画还可以，软胶材质非常软，也不扎手。下一对，一对握持武器的手型，手型稍微少了一点点啊。然后来看一下这颗面罩头，这个面罩头细节方面也是挺到位的，这么小一个，包括这个面罩的一个褶皱纹理，包括这两边全都有细节刻画，没有任何的战损跟污渍涂装。这里球形关节去替换上去，再搭配上这个战术护目镜，我们来看一下装在这个头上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啊？软胶材质，安装的时候，比较简单，而且它这个松紧程度也还行，不用硬掰，很轻松就戴上去。哎呀，真的非常帅啊！当然也可以搭配在真人头上，我们往下调了一下，就可以挂在额头这里，也是不错的一个选择。来看一下这个护目镜，内部它也有做了一个透明件的一个处理，在这里基本上是没有人会特意去看啊，但是它也给你做了这个配件，还是挺良心的。OK， 接下来重头戏，它的武器配件，我个人真的是很哇塞啊！首先来看一下这把，来 5.7 USG 手枪，这把枪虽然说它做的非常小，但是可以看到整个的涂装细节都没有马虎，而且这么小，它的这一个弹夹可以去拆下来，但是啊，这个真的非常紧啊，特别紧。来看一下弹夹内部也有子弹的一个细节刻画，当然没办法去掰了，枪栓也不能动，但是起码给你做了一个可玩性的一个地方，而且它还给了一个备用弹夹，还是非常舒服的。消音器没办法去拆下来。好，接下来下一把，这一把我个人觉得也是非常帅的，它这一个枪头颜色处理跟枪身都是有不同的一个配色，包括握把这里大小还比这一把小一点，但是细节我觉得这一把做的是更好一点的，还是非常不错的。SC-IS 手枪，弹夹也是可以拔下来的，它也附赠了一个替换的弹夹，也是有这个子弹细节刻画的，其他地方就没办法去掰了。好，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下一个配件，就是十字弓。这把十字弓竟然还带可动啊，这你受得了吗？首先这里双手去掰啊，掰的时候不要太用力，毕竟是比较小，而且是塑料件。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涂装，合模线的话就顶部这里，而且看上去也没有很奇怪啊。弹夹没有给到备用的，直接可以从这个十字弩上给拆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里面也有细节刻画，来给它安装上去。插上去了以后再拔下来会比较紧啊，所以没有指甲的兄弟的话要有点耐心给它抠下来。然后它还搭配了这一个瞄准镜，这个应该是红点，通过上面的这个滑槽，我们来看一下卡进去会不会比较紧啊？还是非常不错的，很容易就安装上去了。但是这里的瞄准镜啊，没有一个非常明显的透明件的一个颜色，整体效果还不错。再给它折回去，
收纳的一个方式。接下来就是主武器 SC4000步枪。这把步枪，首先在你没有装上任何配件的情况下来看一下整个的一个涂装，非常不错，包括这里的一个弹簧也有细节刻画到。当然啊，抛壳窗啊或者垃圾柄啊都是没办法去动的。配件给的还是非常多的。首先弹夹细节做的非常到位啊，来看一下，给它塞进去啊，不要插反了。这里还有一个弹夹的一个可视的窗口，能看得见。就这个稍微松了一点点啊，稍微顶一下。接下来消音器、枪头给它安插上去，插的时候不要太用力。最后一个背镜，从后往前。它这个还是比较紧的啊，插的时候不要太用力，捏着这两侧，不然的话就怕上面这一个背镜啊会断。慢慢的给它滑进去，也可以再往前一点点啊。现在就大致的演示一下，就这个样子。下方的这边是没有任何可动的，不要去掰它。最后这边会有一个小槽，把这个给安插进去，就可以背在背后。当然也可以收纳，收纳我们到时候再来看啊。先把这个给拆下来，为什么拆？等一下就知道了。这个背镜啊，说实话，装上去跟拆都是比较困难的，因为它真的非常非常紧。好，拆下来了。然后这把爪刀也是一个塑料件，但是它做的比较厚，所以不用太担心去给它折坏。背部的这里去挂载，来看一下，按照它这个形状来给它卡上去，还是非常紧的啊，稍微卡进去一点不会掉。枪套我们也可以来看一下，首先从这里塞进去，这边还可以去放它的备用弹夹。真的还是非常细啊，而且可以看到咱们的这个快拔枪套上有很多战损痕迹，细节啊，很多这种砍痕、刮伤的一个效果。好，这样就挂载上去了。然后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一个液晶面板的一个贴纸，上面会有很细的一些细节啊。还是不错的，在咱们的手这里可以看到啊，原厂的出厂的时候呢就给了一个绿色的一个小贴纸贴在上面，然后你就可以自己去配了，看你喜欢哪一个给贴上去就行了，而且有很多备用。然后这边一张喜马拉雅的卡，经典时尚小 T 台，上面有它的英文标识。透明的夹腰支架，重头戏，咱们的这个武器盒啊，这个武器盒真的，我已经把电池装进去了，电池就在这里，安装起来非常方便，因为它的电池比较大。然后把手这里也有可动，整个的漆面啊做的非常，看上去非常舒服，摸上去也很有质感。然后磁吸的一个开合方式，哎，看到没有？打开了以后，哦，有音效，还有灯效。我1:12能做的这样，我连1:6上都没见过，有哪几个厂家会做的那么细啊？它打开了以后可以亮5分钟，自己会灭掉。磁吸关上，再打开，听到这个声音啊。非常怀念，而且面板上的一些细节涂装也都有。这边就是放咱们的主武器步枪的 SC4000步枪，可以给它放进去，里面都是有这个海绵垫在里面，对应一下就可以塞进去了。来看一下这些槽位，弹夹，弹夹应该放这，
这边应该是瞄准镜。好，就只能放这几样东西啊。消音器的话没地方放了，啊，非常可惜，因为这个尺寸的限度吧，消音就没办法放了。再给它合上，可以搭配主体拿在手上，非常帅。再打开，完全可以单独的一个展示，非常不错。但是这些海绵垫相对来说比较松啊，可以看到，来我们这样一倒，它就会掉下来，所以玩的时候当心不要给它摔了。好，接下来我们给它所有的装备装上去了以后，给大家呈现一下整体效果。好了，兄弟们，换了另外一个头雕，把基本上能装在身上的装备啊全部装上去了，整体效果我觉得很帅，特别是这个面罩头，我个人比较喜欢。装上去了以后，整体的这个质感非常不错，而且它的可动性也是非常高，站立的程度啊，不用去用夹腰支架，基础的一些小造型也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咱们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效果，很舒服。说实话，这一个东西我个人觉得有必要来个双入，毕竟两个头雕嘛，摆一个双造型还是非常不错的。而且可以看到我们在摆一些基础的动作的时候啊，它的关节外露的问题会大幅度的一个减少，特别是手肘部分，对不对？几乎是看不到的，还是很舒服。整体效果，我觉得这一次的一个把玩体验啊，特别是武器配件，非常有新意啊！我觉得以后1:12都按这个整，对于玩家的这个把玩体验啊，会提升的非常多。好了，本期老李头视频的话呢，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如果喜欢老李头视频的话呢，还帮我在视频的最后来个1键3连的支持，你们的支持是我做视频的动力。好了，本期的山姆费舍尔开箱把玩，咱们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